A 部分总共会有三个按钮，一个是什么？输出公式。输出公式的结果呢，其实就是各位可以看到哈，跟那个输出的底下这个按钮最大不一样是什么？输出里面的东西，它是一个公式。那另外呢，如果是输出结果的话，是这边按下去，里面看到的是什么？哎，就是一个最后的结果。那差异是什么呢？其实哦，这个有点比较接近 Excel 里面的函数应用。这个是比较接近 VBA 的应用，哦啊，当然哪一种好？其实我跟各位讲了，反正你做得出来都好，你做不出来什么都不好，对不对？那哪一种简单呢？你可以视情况嘛，你有哪一种见招拆招？武林高手还跟你讲说我下一招要使什么招吗？不会吧？他根本也无招了，对不对？哈，那一样啦，这些东西浑然天成，你自然而然你就知道该怎么做，而且哈，你也不用去刻意思考，就会融入到你工作里面了。OK 哦，未来这些东西啦，我 OK， 把它清除的话很简单，就把它全部清空。那里面该怎么做啊？其实跟我们前面讲过，基本上都讲过。所以 for i 等于第13列到最下面一列。OK， 那写法的话呢，当然哦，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一样 Visual Basic 进来之后插入一个模组哦，所以这边的话一样插入一个模组，下方这边一样，模组里面呢一定插入一个程序。那也许这个程序名称的话呢，我叫做月考底线公式好了，因为我要这个地方是把刚刚的公式帮我直接输出到 VBA 里面啊。那当然回圈范围是 for i 等于第13列到向下追踪到的那个列，告诉我一下。OK， 向下追踪的列，那前面讲过，那这个叙述还蛮重要，因为未来哈，只要你要向下追踪哦，这一行都适用。那输出到哪里呢？输出到我们的那个所谓的什么呢？哎 ，i 栏好了，在 i 栏里面。那当然，我这边的话，记得后面东西会输出到前面。然后这个概念如果有的话，你就输出到前面。啊，里面要放什么呢？就是放一个我们的公式进来就可以了。那这个公式怎么来的呢？基本上哈，你先打两个双引号，把那个什么呢？把刚刚的公式哈，就是这个上面的公式，把它复制之后取消。再切到我们刚刚那个 VBA 里面的双引号哦，把它贴上就可以了。我前面讲过嘛，哦，一贴上，啊，其实跟上个礼拜讲的一样。第二个的话呢，把如果看到跟 i 一样的值，其实基本上就改13有没有？把这个值呢改为 i 就可以了。好，那将来要至于要改哪些哈，我前面好像讲过了，你可以先看一下前面这个。这个储存格里面的公式啊，如果你点下一个，它如果会变动的话，那其实就是去修改会变动的。那基本上有两个啦，13变14有没有？所以这两个地方的话，你就只要怎么样，把这个地方改成 i。好，那改 i 特别注意哦，这以后哈，这个会需要做这个动作的机会还蛮多的，所以我建议你要熟练啊。我前面讲过嘛，要不然你忘记没关系，背口诀也可以啊。两个双引号移到中间。两个 and 移到中间加一个 i， 然后呢在前后怎么样 ？and 前后加空白，这样就搞定了，有没有？好 ，OK， 这个部分一定要熟练哦，哦，因为哈，未来太多地方都会用到。然后呢，把做完的前后双引号这部分把它复制，因为后面还有个13，所以你把前后这个双引号的东西复制贴到哪里呢？贴到那个我们后面的13就可以了，把它盖过去。因为它做法一模一样嘛，哦，所以把它直接贴上，那它就会怎么样，在这个中间插入一个变数，哦，那13、14、15、16嘛，那会自动变动。那这个原理原则前面讲过了 ，i 其实上就一个变数，变数跟字串之间要能够串联哦，一定要 and 符号串接，哦，所以这个逻辑我想哦，我们做完之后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怎么按下这个按钮啊，再增加一个按钮把它按下去。OK， 哦，那就会自动看到这样的结果出现了。但是呢，我们前面好像有多做一个动作，什么动作呢？就是小数点。哎，这边有小数点。那当然呢，你如果做完的话，哦，一般是什么？把这个范围再做什么呢？哎，去除小数点。这边有个去除小数点。哦，如果你想说，老师，那可不可以一次性完成？你不要分两个阶段做。如果你要一次做完的话，哈，其实你可以在哪里呢？在这个后面哈，加上一个叙述，哎，特别重要。如果你要希望把这里面的那个格式有没有？其实这个是格式，格式改成没有小数点的话，
那前面是怎么做呢？前面是按滑鼠右，哎，其实就是这边有一个那个去除小数点。啊，实际上在格式里面哈、哦，它就是一个什么呢？你会发现哦，格式里面哦，制定，各位可以看到，其实里面就是格式就是一个零。如果说你今天要把这个格式里面这个零哈、哦，跟 VBA 连接的话，那你记得就是可以把这个零放在一个属性叫 number format local 里面就可以了。好、哦、，OK。所以呢，如果我今天呢要当我输出资料的时候，顺便把这个零去掉的话，那我可以怎么样呢？可以把那个这个后面呢补一个格式化没有小数点。假设我这边哈、哦、要做格式化没有小数点的话，那你特别注意哦，先打一个 sales。sales 其实理论上应该是先加这个刮胡，再加 number format local。不过哈、哦，特别注意加了刮胡之后，你按点哈、哦，它不会有清单出来。所以理论上我会讲，先点，先打 sales 点，再打 number format local。啊，其实哈、哦，点下去之后呢，其实 number format local 呢，其实还蛮长一串的。那有时候你要打这个字还蛮麻烦。我习惯用什么？点下去，它会有跳出这个清单。那我就怎么样？用选的就可以了。好、哦，有没有打个 N 就可以了？哈、哦、，number format local。然后呢，你只需要什么？把这个 number format local 这个实际上等同于我们刚按滑鼠右键储存格格式里面那个有没有有一个公式那个地方？那我丢一个什么东西给它，双引号两个，那其实里面就丢一个字串就零就可以了。刚刚讲过零代表的就是整数哦。OK，那不过特别注意啊，因为我刚刚哈、哦、是先点前面忘了没有先加那个什么呢刮胡，所以记得啊要把这个刮胡补上。好、哦，这个刮胡。后面再补上，好、哦、啊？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后面再补上了、啊？因为如果你现在有刮胡，你把它点一下，你会发现它这个清单不会出现，哦，所以但是这里可能要特别注意，因为之前同学哈、哦、都很容易忘了把刮胡再加上去，就直接怎么样？直接就是哎，刚刚那个嘛，刮胡没有补上去，然后呢就直接怎么？就直接开始做后面的事情了，那就会变怎么样？这个所谓的 sales 啊，指的就是这个工作表里面所有的储存格，那就变成所有的储存格都变成没有整数了。OK，特别注意哦哈，那加了一个刮胡指的是什么？指的是这一个储存格而已。好，所以两者不一样哦。sales 指的是这个工作表的所有储存格，那有刮胡是那一个储存格而已哦。啊，那个储存格帮我怎么样变成没有小数点？那我们做完之后的话，基本上我们来试一下刚刚。它会直接就是输出那个有小数点的，要把它清掉啊，清除哦。然后我们再跑一次给各位看一下。那我习惯是按 F8 了哦，也许你按 F8 的话就逐行。那你可以看到呢，这个先输出，目前输出的结果哈、哦、有小数点。可是经过了这一行之后会怎么样呢？哎，特别重要，这一行还蛮好用的哦，直接按一下 F8，下一行有没有发现它现在的小数点就不见了？所以哈、哦，这一行哦，其实你们也可以稍微记一下，以后不只是在这里啦，以后如果说你希望怎么样，在任何地方你要针对储存格去做那个按右键储存格式一样动作的话，其实只要记得 number format local 就可以了，这还蛮好用的，哦，任何的格式都可以哦，你只要怎么按右那个制定里面把那个公式贴到这边来就 OK 了，哦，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其他就把它执行，那你可以看到这里面的话就完全没有小数点了。好，OK，好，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如果希望怎么样输出的时候哈，假如说我要什么，哎，直接输出结果。那直接输出结果的话呢，基本上前面也有提过了。不过哈，可能你要注意一下，那我要怎么样去，把刚刚的这个 VBA 直接输出？那当然一定第一个跑一个回圈。For i 等于第13列到最下面一列，对不对哈？那第二个的话呢，那我程式应该写什么东西放在 sales i 列的 i 栏呢？那基本上哈，因为我们刚刚丢的话是丢什么 sample data，可是 VBA 里面哈，我印象中好像没有 sample data 这个函数，哦，VBA 里面哦没有这个 sample data 函数，那怎么办？如果没有函数的话，那你只能寻刚刚的。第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就是用什么呢？公式串接，有没有？哎，D13 乘上 D11，加上 E13，
乘上11这个公式，只是说呢，我要把这个公式呢，把它转成 VBA，OK，转成 VBA。那特别注意哦，我的习惯是这样：如果你的位置哈，假如是有锁定的话，是固定的，有钱的符号的话，那我都会尽量用那个 range 物件。为什么？因为 range 物件比较好去指向哪一个储存格，用 range 就可以。但如果说你没有锁，它的那个列哈或栏会变动的话，那我会用 sales 物件，sales 是储存格。所以呢，我程式的撰写会怎么写哈？基本上就是一样。有些程式如果一样的话，你甚至可以把上面公式啊拿来复制贴下来改哦，有时候会反而比较快一些些。那我要怎么去把这个地方写出来？第一个哈，我们来看一下，一样哦，把它建一个那个插入一个程序，名称叫做月考。那后面的话呢，一样哦，跑个回圈，for i 等于最下面一列。那公式里面的话呢，其实你可以比对什么？比对刚刚这个公式。这个公式的话呢，基本上就是这个储存格，好，那其实呢，我们只是怎么样？我的习惯是什么？反正我就看上面的公式来直接做转换就可以了。转换怎么转哈？如果没有锁用 sales，所以我这边的话用 sales 刮胡哪一列呢？它告诉我呢13列，那13列的话基本上会变动，所以我把它改成 i 列的哪一栏呢？第一栏，所以我这边有没有发现D13？就改成这样子，啊，然后乘上什么呢？乘上，有锁前面有钱的符号，所以呢，我用 range 来表示，好，range 前括弧，然后呢，怎么 D11 这样来表示，OK，应该可以看懂吧？哈，这边画面我把它再往下一点点，这个哈。太上面了，好，OK，好，应该可以看懂了哈。反正以后的写法，如果你要翻译的话，就类似像这样子，这个改成这一个。但是如果有钱的符号呢，你就把它改成这样子，因为蛮多同学都常来问说，老师为什么有的时候你用 range，有的时候你要用 sales，那很多地方不是一样吗？那你干脆就用一个就好了。那有的时候我的习惯啊。哦，所以我刚刚讲哦，如果你有钱固定的地方，你就用 range，因为它不会变。只要是那个位置不会变的话，那我用 range。那为 range 的好处就是说哈，它那个比较好理解，D11嘛，只是前面加一个 range 而已啊。那如果你会变，因为你这个13下面会14、15、16、17一直往下，那我用 sales。那只是说把那个位置哈改成 i 而已啦。OK，应该可以懂这个逻辑啦哈。那这个是我习惯的逻辑方法，哦，那大概就是主要是使用这两个物件呢，去帮我产生那个自动控制的这个逻辑哈。好，那后面的话一样，这边把它怎么样？后面再加上，所以其实比较聪明的做法是哈，你可以用复制贴来改，所以你会发现哦，这边 Ctrl 键按住，这边把它改成一，这边改成一，好，然后再把它怎么样？后面呢再一个。加号加上 F，所以这边的话，复制，Ctrl 键按住哈，或者 Ctrl C，Ctrl V 也可以了哈，因为我习惯用什么，用 Ctrl 键还蛮好用，写程式有时候 Ctrl 键按住一拖一拖一拖，你会发现啦，程式哈就很自然的很多东西就产生了，所以很多东西你会发现哈，这一招还蛮管用的，用 Ctrl 键按住加拖拉哈，那做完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哈，我们就把这些串完之后，就可以直接输出了。那输出完之后看到的结果哦，看一下这边直接输出，哦，基本上呢看到的结果也会跟刚刚一模一样，差别是什么呢？差别是这里面哦放的呢，是一个最后的结果，而不是一个公式，哦，差别在这里，就是你在 VBA 里面计算完，再丢到储存格里面，哦，所以这部分的话呢，请各位试一下。那可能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说，因为后面的公式哦。太过冗长了，所以如果你希望怎么样，希望把它折行的话，你可以怎么样，在运算符号的后，我习惯在后面的空白，后面空白呢再加一个底线，你不要直接 enter 会产生错误。你要怎么呢？就是在运算符号加跟乘的后面的一个空白处加上一个底线，再按 enter。
哦，哎，你会发现呢，它就不会出现错误。关键就在哪里呢？在这个底线 underline 啊，放的位置哦，就是运算符号后面空白的这个后面空白的后面再加一个底线，它就会帮你怎么样把上面跟下面一行呢接在一起。然后这边的话呢，请你加一个 tab 键，把它 tab 一下哈，这样会比较清楚。我的习惯写法是这样，就是它跟它是同一行。好，可是呢，我下一行呢，我习惯前面加一个 tab，那这样的话呢，程式看起来也比较清爽，啊，一目了然。所以你会发现哦，我还蛮强调那个 VBA 的写作的习惯，记得就是一定要该缩排的地方一定要缩排，该加注解的地方也要加注解一下。OK，那请各位试啊，清楚的话，我想前面都有讲过了，所以请各位哈，分别把这三个按钮哈，分别把它做出来好了哈，一输出公式。二输出结果，三再把它清除啊，两者最大的不一样哈，就是输出公式、输出结果。那其实使用时机是这样啊，因为哈，如果 Excel 本身就有那个函数，但是 VBA 里面没有，那怎么办？它很好用啊，那不然我就直接输出公式到储存格就好了，对不对？这样写法有时候反而变成说哈，这样的好处是左右逢源呐。VBA 有，我用 VBA；VBA 没有，那我用 Excel。哦，所以两者的资源我都可以享用了，我就不用特别去想说，哎，这地方该怎么写啊？这两个方法的话呢，各自有各自优缺点。不过习惯上哈，还是会以那个 VBA 为主，然后呢，输出公式为辅。哦，因为主要原因啦，因为你如果输出公式的话，相对起来哈，它变成说。你如果输出那个月考的结果，它里面资料很少，但是如果你输入公式，你会发现这里面一堆公式，那相对起来哈，存在 Excel 里面的档案哦，当然还是公式会比较长。为什么？它占的光字数就比结果来得多很多嘛，哦，所以如果你将来的资料量非常大的时候，那如果你用动态输出公式，会有个问题，什么问题？会越来越慢，然后档案会越来越大。好，哦，所以这个当然，不过你如果档案小的话，没这个问题。但是如果你档案大的话，那自然而然哦，你会发现哇，怎么好像跑得比较慢？那怎么办？没办法，你就如果你有这个问题，那你可能就是你要用第二个方法，直接用 VBA 做好再输出，它占用的那个空间还有占用的资源相对的会比较少一些些。好，哦，OK，所以这部分呢，请。